我妈妈是一个爱漂亮的魔法师，她最擅长的事是把发生在她身上不好的事，通通变成好事。很优雅，然后很爱漂亮。我妈真的是非常爱漂亮。我叫蔡喜梅，喜是喜欢的喜，梅花的梅。妈妈就是很乐观，应该很有自信啊，乐观自信，然后蛮开放。那我是公职人员退休，那我在可以退休的时候，50岁我就退休了。今年拿到敬老卡。人一定要活到老学到老，把以前想要实现去学习的一些梦想，想在退休的时候学。学插花，然后学书法，学画画。他退休之后，他就跟自己讲说，每天都要打扮得漂漂亮亮。然后像是他跟他的好朋友们出去玩的时候，他还会跟大家说，今天要戴耳环，今天要戴帽子，是他们还要戴墨镜，他们就会规定好每个人都要穿得漂漂亮亮。这是我退休后的好朋友。我们要一起过好生活，耶！有点那个智慧过余生，我觉得这样子是非常好的，所以我觉得给他一个机智四美人的当我们的头像，这样。我们是机智四美人，啾咪。去年8月，我跟女儿去越南探亲，在那里的时候就咳嗽比较严重，可能就咳得比较多一点，然后回来就想，这次我一定要去拿感冒药了。在去拿感冒药的时候，医生都会问说：“哦，你的喉里的痰啊是怎么样啊？然后有鼻塞有什么？”我说有啊，我咳嗽的时候有痰啊，咳嗽的时候就会看一下痰呢，我有血丝。哇，我讲得很轻松，我觉得血丝可能是咳得比较厉害，然后有伤口可能是有一点血丝吧。然后他又听我胸腔，他都杂音很多。他说：“你赶快去大医院做一个 X 光片的检查。”他说：“你要赶快去。”是因为咳嗽到我们胸腔科门诊就医，那 X 光一照就发现其实在心脏的后面藏了一颗肿瘤了，藏在这后面了，所以之后就安排电脑断层，确定是这个肿瘤，那就住院来做进一步的检查。检查完之后，医生就是建议我们要入院检查。那最后经由切片交给病理科医师，那确定是肺腺癌。那我们做了完整的脑部的检查跟正子摄影，那最后是肺癌第4期，因为它在脑部的核磁共振里面发现有转移到脑部去，对，所以是已经扩散出去了，所以是肺癌第4期。得到肺腺癌，我听到的时候就是打击蛮大的。是很震撼哦。我讲说，可能是一般的感冒，那怎么会混来一个大的肿瘤长在自己的肺部，然后自己都不觉得，当下是有点震撼。